记者吴百轩台北报道。107学年国中教育会考名19日登场，有23万多名国中生将进行施测。日前有地方教育局处官员解释，携带补习班文具会扣分。全国事务会委外办公室主任、台南一中校长张天堂澄清，是文具上的文宣印刷与考试内容相关者才算违规，已通令全国考区市场统一注意相关规范，也避免考生过度恐慌。张天堂表示，依据107年国中教育会考市场规则第7条写道，非应试用品如教科书、参考书、补习班文宣品、计算纸等，以及电子词典、计算机、时钟、闹钟、电子钟、行动电话、呼叫器、收音机、多媒体播放器材如 MP3、MP4 等，和穿戴式装置如智慧型手表、智慧手环等，及其他具有传输、通讯、录影、照相或计算功能之物品，一律不准携入市场。规定中谈到补习班文宣品，日前有地方教育官员举例提到，补习班发送文具恐令考生违规，甚至也传出有大批考生集体购买透明文具等。对此张天堂澄清，只有一句话，文宣品不得与考试内容相关，如印数学公式、元素周期表等。张天堂说，该规定行之有年，但目前引发争议与恐慌，已发讯息给全国考区注意相关争议或违规，如有考生被抓到违反第7条等相关规定，要将所有被认定的违规物品拍照，后续经考区、全国等实务违规会议中进行判定并统一处理。提醒考生不要太恐慌，目前对该规范也不会多做字面解读或额外举例。